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您持续锁定 TVBS 的新闻直播，现在时间7点钟，我是新化，为您新闻划重点。今天呢，我们的机场还有到新北市以及高雄都弥漫着欢欣鼓舞的气氛，因为羚羊配他们带着金牌回来了，所到之处呢就像是大型见面会一般，大家看到他们带着殊荣回来相当的兴奋，而同行回来的还有我们的羽球代表队，包含了戴资颖、周天成等好手，大家都想跟他们说一声辛苦了，无论战绩如何都是我们国人的荣耀。不过今天呢，在机场当中呢，备受关注的就是王麒麟跟李阳了，两个人的另一半女朋友通通都来接机，特别是王麒麟呢，看到他的女友石原立刻双手捧脸摸头杀，很多现场的记者还有媒体朋友以及粉丝们都觉得眼前一片闪光，实在是太恩爱了。不过两个人落落大方的举动呢，随后都牵得紧紧紧，非常开心女友前来接机。不过因为先前呢，其实王麒麟都不会吝啬跟大家分享与女友的生活点点滴滴，在网络上呢却有网友就批评他了，认为呢谈感情应该要低调的谈，比较有机会低调走得远，而且还反批这个石原他是啦啦队气质也就是如此。但是王麒麟呢也是亲自回复，请不要这样，他说他的女友很棒，谢谢他的指教，而且随后也在自己的现实动态说，被我强制来接机的女子辛苦了，下飞机看到她就觉得满满的幸福感。王麒麟光荣回国，爸爸弟弟都出动。家人帮忙搬行李，旁边还有大批粉丝簇拥，人实在多到爆。但王麒麟不忘关心女友陈世元。好不容易坐上车，和女友石原坐一起，不过两人高调放闪，却引来网友谩骂。有人说低调才走得远，不过啦啦队气质也就如此。王麒麟立刻护爱，直呼请不要这样，我女朋友很棒，也跟网友说两人会长长久久。更发现实动态 po 合照，说被我强制来接机的女子辛苦了，能下飞机见到你真的好幸福。王麒麟回家后也贴出一连串合照，包含拿两届奥运金牌，还有说跟我的金牌老爹、金牌老弟、冠军阿姆、干妈，最后加上女友石原大合影，吃牛肉面。回家前还先到行天宫还愿。而李阳跟王麒麟机场这段画面也引发话题，两个人拿着金牌左看右看，认真研究到底在看什么。后来王麒麟亲自解答，是在研究金牌不能放在一起，敲到会擦伤。可爱花絮也引起网友热议。TVBS 新闻张俊美、张慧仙台报道。而在奥运卫冕夺金之后，王麒麟的搭档李阳现在要换个头衔了，要以后要叫他李副教授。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一次的巴黎奥运是李阳的最后一舞，接下来呢就要到国体去任教了。而且他今天也说希望能够推动羽球，也希望能够去参选羽球协会的理事长，来发挥他的影响力。不过接下来呢，从国手变成了教职，待遇到底怎么样呢？其实根据呢国立大学的这个副教授，特别是技术任职的这个聘用的薪资水平，大约呢是会落在台币90000块。而新学期呢，今天李阳他也说他会以开设羽球技术指导课程为主。那么校方也说，这个招聘薪资是新台币90000，但是会按照实际情况来调整。但是就有很多网友跟粉丝说，他可是两届的奥运金牌，90000块会不会太少？月薪90000美金会不会比较合理？也有人说，李阳如果以他现在的战绩跟资历去国外做技术指导，收个几百万也不是问题。但是他愿意回到台湾，回到体育大学里头任教，也说明了他对台湾的感情，还有希望能够做出贡献，培养更多优秀的选手。而今天在机场呢，人山人海，大家都是想要看羚羊配一眼。而李阳回到自己新北市林口的住处，没想到在社区大楼也有惊喜哦，很多的住户呢自发性的组成了迎宾的团队，来欢迎他们的金牌住户回家了。李阳，李阳，世界冠军！鞭炮声响个没完，社区乡亲全都来了，这欢呼声让羽球金牌国手李阳笑到合不拢嘴，现场还扬起国旗海。
很辛苦你们，然后很感谢有你们在，希望未来可以去各个学校跟大家交流。李阳林口住家，上百位邻居早就卡位，而家中画面也曝光。我跟我女朋友就很常坐在地板上，就这样。就这样看着电视，然后就吃。开箱李阳住宅，还有一区专门放展示品，有粉丝们送的礼物和收藏品。而今年九月后就要回归到国体大当金牌副教授，李阳说自己会超级严厉。我超级严厉的教练，我是一个，我应该是一个在工作场合很凶的教练，但是在结束了工作时段的话，应该是一个很喜欢乱讲话，很喜欢可以很亲近的教练。李阳到国体大教书，薪资也曝光，担任副教授及专业技术人员，月薪90,000元，让网友们直呼太少了吧？应该要90,000美元比较合理。但国体大解释，90,000块是依据薪资规范制定，未来评鉴升等变成教授级，薪资自然也会提升。已经有不错的好的学科都有来我们学校报考，应该是绝对有更大的号召力来我们学校。至于李阳说不止教书，想参选羽球理事长，李爸觉得儿子是因为热情。非常惊讶，因为我也是下飞机才看到这条新闻，因为他可能是出于一个热忱，哦，说啊，那这个羽毛球这一块啊，可能他比较清楚。李阳爸也秀出在巴黎跟李阳两人相拥照片，一排排把儿子训练成金牌国手，如今即将退役，依然以李阳为荣。 TVBS 新闻张志明、张慧仙台报道。而今天一同抵台的还有小戴戴资颖，不过相对于林杨配呢比较多人瞩目，小戴呢也有很多的媒体跟粉丝都想问问他现在的身体状况是否有复原的比较好了，但是他相对来说比较低调，在机场并没有接受访问，随即就搭车南下回到故乡高雄。不过高雄也有满满的人情味在等着他，高雄市长陈其迈呢就准备了小戴最喜欢的盐城饭团套餐，要来替小戴加油打气。而同时呢，在搭机的过程当中，其实戴资颖还有所有羽球代表队的选手们都有感受到满满的暖心加油，因为呢长荣航空的机场知道这回他载的是我们的羽球代表队，特别在机上广播一一唱名了林杨配、周天成还有其他的小将，并且呢还特别提到了戴资颖，他写下这次奥运带伤上阵的戴资颖戴小姐始终没有放弃自己，尽了最大的努力拼搏到最后一刻，充分表现了运动家精神的最高典范，谢谢戴小姐一直以来给我们的荣誉与美好，永远是我们心目当中无可取代的精彩传奇。而说到这一席话呢，全机舱的乘客才知道，哇，原来我们跟奥运选手一起搭飞机回到了台湾，立刻鼓掌欢呼，给予他们肯定。而小戴表示他听到机长的祝福，而且他的部分特别长，他有很认真的听，觉得非常非常的感动。不过这一次球后呢，是因为腿部的伤势，所以在跑动上面敏捷速度上面呢略逊一筹。那么接下来呢，小戴他后续的计划会是如何？戴资颖说，他希望能够先把自己的伤调整好、复原好，再来想下一步。到家几个小时，除了陪伴家人，还要接待访客。戴资颖全程神采奕奕。原来他回程已经先在飞机上补眠，而且还有机长的广播加持。今天听到机长的话，其实蛮感动的，因为其实我的特别长，对对对，我有认真听。另外下机后还立刻吃到最爱的台式饭团。原来戴资颖的班机在上午7点多抵达桃园机场，高雄市府接机团队就提前准备让他在车上果腹，一落地就可以有爱吃的早餐，因为我在机上睡得太熟，没有吃到早餐，所以看到饭团很开心。但一比赛完心情能这么轻松，都要感谢家人的贴心体恤。应该出发前其实大家都知道我的状况，但是在比赛的时候其实家人是会很贴心，比较不会打扰我这样子。不过被问到接下来的父亲节是否有准备礼物，他的回答相当坦率。没有，我们家没有在过节日的，只有奶奶的生日会过，就是只要家人相处在一起就是很开心的。小戴家不止家人开心团聚，粉丝也感同身受。七号中午，高雄的家门口陆续有人聚集，有年轻的小球迷，还有阿嬷级粉丝，更有人自制海报表达力挺。其中，
有人对他下机时长发披肩的造型耳目一新，只是想要再看一次，看我的心情。虽然最后一次奥运场上没能拿下奖牌，但戴资颖的奋战精神大家已经全看在眼里。 TVBS 新闻爱造险宋家娟 SNG 小组高雄报道。好，那我们的留言区也是满满替小戴加油打气的留言。那么像是这个汤晃也给了一个给力的 logo， 还有圆滚滚说让小戴先休息，他真的辛苦了。 Alex 也说他就是我们中华民国之光，也是我们心目当中的国民球后了。不过球后呢碰上了林洋配的李洋，没想到两人还蛮有话聊的。因为在比赛过后呢，似乎赛事已经结束，而放下了备战的紧张心情，两个人呢羽球精英同框拍照，并且他们还英雄惜英雄畅聊。那么李洋说，看到小戴的状况，只想跟他说声你辛苦了。而且同时呢，他发现自己跟戴资颖在对于羽球很多想法其实都很类似，说不定未来有机会，如果李洋真的成为羽球协会的职员，成为会长的话，说不定小戴呢也可以发挥他的作用，共同来推广台湾的羽球，发挥更多更大的影响力。而与此同时呢，大家都说戴资颖这一次虽然在巴黎奥运输给了他的好友伊瑟农，但是对于很多球迷来说，他的标志性历史性的定位是不会改变的。因为呢，小戴过去写下的记录可以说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曾经霸榜214周的世界球后。而这个记录呢，不管是伊瑟农还是现在的南韩的选手还是中国选手都无人可匹敌，而且累计了32个冠军，这可是女单界的天花板。而今年的最后一舞呢，是因为受到伤病的困扰，所以才没有办法持续挺进，可是它带给球迷还有体坛的美好回忆是不会被磨灭的。特别去就是定一个很明确的目标，对，就是先以每一场比赛然后跟训练的计划去做调整。早在一年前，戴资颖参加高雄的活动就不断释出要退役的消息，但粉丝们都很舍不得。不可能没有退役的一天吧，有很多的受伤，对，然后需要时间，一些时间复原这样子。非退役不可的理由也因为左右脚都有伤，小戴也曾透露在参加巴黎奥运前有几天都无法走路，伤势更影响到后续生涯规划。我目前先把伤养好，然后准备后面的比赛这样子啊，明年还没有决定，大概不到2周还有日本公开赛吧，然后但还要先看自己的状况复原的怎么样。巴黎奥运和泰国好手伊瑟农对决成为奥运最后一战。其实小戴从国小开始征战国内外赛事都有留下纪念。国际赛是2007的2007，每届都保留，对的，每一场战力都有。选手证一张张，小时候的青涩照，到过关斩将拿下各项奖牌，面对外界不舍他最后一舞，小戴很坦然。而聊到同样有退休规划的李洋也献上祝福。我之前可能比较少跟他就是有机会一起聊天，然后可以一起聊天的时候发现其实有很多的想法是蛮相似的啊，因为他之后也要就是退役，可能去当老师还是什么，我不知道，对，但是就也希望他的工作还是什么都很顺利。现阶段只想好好休息，2周后还要迎战日本羽球公开赛，先全面疗伤，再来思考下一步。 TVBS 新闻爱造险宋家娟 SNG 小组高雄报道。好，那我也希望小戴能够从这个伤病当中迅速复原，在日本的公开赛也能取得好表现。那么线上有很多网友，像 Lucas Lu 也说赞赞赞， Tom 也是要给小戴一个赞。那么台湾人民也说羽球真的很容易受伤，他就没有办法打了。那么独领风骚也说主播你好，台湾加油。没错，这一次我们中华队还有台湾的代表真的表现相当的优秀杰出。而今天晚间呢，也是桌球的女双团体桌球的团体赛事，女子团体赛事即将在9点开打了，而且有庄怡静领先，带着其他两位选手一同挑战。不过对上的可是中国队，那么势必是一场苦战。但是我们还是一样要帮我们的中华代表队加油了。而说到桌球呢，在这次的巴黎奥运呢，让人津津乐道的也是桌球男子的部分，这是一个老将带着新秀共同拼战的场域了。我们说的老
这样呢，其实就是大家熟知的庄智渊。那么很多喜爱桌球的人都说，小时候就在看小庄在打球，没想到自己工作之后，庄智渊还在打球。现在自己成了爸爸，庄智渊还在打球，并且在教球，还带出了自己的高徒柚子同学。而说到庄智渊呢，他的记录几乎是无人能够匹敌，在国外的这个桌球职业选手当中也很少见的，因为他总共呢征战过6度的奥运，纵横球坛35年，代表我们国家出国比赛就有26年了，所以真的是从小看到大，看到出社会，看到当爸妈，真的一点都不夸张了。而我们看看他过去在奥运上面的记录，其实在2004年雅典奥运的时候，庄智渊就代表国家出战了。他说当年的自己哦，还是有点懵懵懂懂，就去挑战这个世界级的殿堂，就去打比赛了。而到了2008年北京奥运的时候，自己状态似乎没有调整到最佳。而到了2012年，这个时候也是距离他夺下奥运奖牌最近的一次。他也说这可能是他职业生涯最大的遗憾，就在伦敦奥运了，因为在铜牌战时碰上了欧洲球王奥恰洛洛夫，最后惜败饮恨了。而现在呢，其实庄智渊巴黎奥运他说自己可能真的是在场上最后一舞了，不过他也语带保留，期待未来会以其他的身份继续参加奥运。遗憾都会有啦，但我觉得就在遗憾当中成长了。最后一次在奥运场上挥拍，仍无缘颁奖台。庄智渊从8岁开始打球，17岁在曼谷亚运首披国家队战袍，生涯打了7次亚运，奥运初登场在2004年，连续6届都参加，是台湾第一人。但也说本来就是为了拿牌拼奥运，没有要凑几届。不会有是我不想要打奥运这种感觉，如果有的话，可能会以另外一种形式去。在参加奥运也不一定了。回顾过去参加奥运，首度参加的时候说很懵懂，4年后状况也不好。离奖牌最近的是在伦敦奥运，铜牌战惜败奥恰洛夫。庄智渊也说，小时候没拿过第一，在我最好的时候也不会让我得到最想要的。希望在人生下个篇章，老天爷对我好一点。常年在外嘛，那自己肯定是想要陪陪爸爸妈妈，陪陪家人啊。尤其可能这次回去以后，会先在家里个大半年吧，然后好好的跟他们就是再聚一聚，然后可能带小孩子啊，然后太太啊，他们出国打了30几年都没离开，打到他确实觉得不要打了，年纪也大了。纵横出场35年，终于能好好休息。过去在亚运拿过银牌，年终赛冠军，世锦赛男双冠军，也刷新纪录，最高排名是世界第3。这回放下球拍不比赛，还有更重要目标，可以在他们身上看到一些进步啊，或者一些桌球环境的一些我可以使上力的地方，然后想要去做一些尝试吧，一些事情继承的东西。桌球教父庄智渊选手生涯画下句点，但还没结束，接续会以其他身份继续深耕桌球界。 TVBS 采访团队在法国巴黎的采访报道。好，真的留言区有许多朋友，像 Alex 还有 Lucas 以及 Debo 都说真的谢谢庄智渊，也有人说他就是桌球教父等级。袁公文说庄智渊已经表现得很棒了，而海兰说接下来是换年轻人上了吗？没有错，其实这一次的赛事当中呢，像是台湾的一哥林昀儒，还有庄智渊带出来的高徒这个高成瑞柚子同学，其实都有表现到。而同时呢，很多人想到庄智渊就想到东京奥运上没有教练陪同，他一个人去比赛的身影，也说他对桌球的坚持与精神好像是一个人的武林，已经是宗师级的人物了。而过去庄智渊呢，他的职业生涯为了精进自己的球技，在妈妈的资助之下还远赴中国大陆磨练球技，也曾经到欧洲打球，所以他的球风呢可以说是兼并了中西的技术跟球风，所以接下来呢，他带出来的徒弟会不会有好表现，也备受大家关注。而在昨天的桌球男子团体赛事当中，5轮的车轮战，不管是单打、双打，都打得十分的辛苦，因为碰上的是日本队，相当具有杀伤力跟剽悍的球风，加上他们有扎实的技巧，可以说是每一个得分点都得的不容易。而其中呢，庄智渊的徒弟这个高成瑞，他非常的自责。他说自己没有拿下第3点，很遗憾。他说如果顺利拿下来的话，还可能有机会击败日本队，带领我们的桌球男子
挺进到前四强的赛事来争取奖牌。他也说最遗憾的是没有能够帮师傅庄智渊拿到第一面的奥运奖牌，他说感到很抱歉。但是呢，其实他年轻有为，才19岁，也是第一次参加奥运的比赛，加以时日或许会有好表现。那么其实呢，庄智渊还有很多的教练说，从高晨瑞的身上其实也看到他冷静的大将之风，指日可待。今天比赛感觉自己还是比较可惜吧，第一点双打本来就是比较下风的情况下，但在三局都有缠住比分情况下要输掉比赛，真的好可惜。柚子同学小高高陈瑞很自责，他说没抢下第三点是遗憾，如果有拿下来可能还有机会。他说这就是要承担的地方，没能帮师傅庄智渊拿下第一面奥运奖牌。高陈瑞赛后哽咽说感到抱歉，第三场其实是在1-1的情况下去上场，那当然非常希望能拿下这点胜利。自己比较可惜也比较遗憾，就是在场上有一些自己的特长被对手牵制住，所以没办法发挥出来。虽然比赛输了，但高陈瑞受访依旧沉着冷静，分析自己优缺点，19岁就充满大将之风。奥运初体验，高陈瑞感谢师父在生活照顾和战术准备都给他很大帮助。至于22岁的林昀儒参加生涯第二届奥运，他说单打混双都有一点点遗憾，透露自己从去年3月手就有伤，之后一直都是边带伤出赛边恢复，说自己还能坚持到现在也是非常不错了。当然是非常非常的不好打了，就还是希望可以把训练东西发挥出来，然后一球一球去拼他。林昀儒在男团八强赛扛第二点单打拿下唯一一点。小林同学赛后说，近年跟张本智和交战自己多是落败，只有去年赢过一次，觉得努力发挥优势有成效。东京奥运后再战巴黎，林昀儒说自己也开始懂得享受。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刚新闻当中我们看到的是我们奥运代表队出国为国争光，也让台湾的名号响誉国际。不过接下来呢，这条新闻也是台湾享誉国际的项目就让国人不太乐见了，就是层出不穷的诈骗事件了。而这回呢，可堪称是组织等级的犯罪，因为呢，这一群诈骗集团他们假冒日本的券商来设立的假的 APP， 以假乱真，让很多人以为自己入境之后真的是在用日本券商的 APP 来操作股市还有相关的金融商品获利。那么呢，目前半年已经有40个人落入圈套，损失金额超过4亿元，而且这个 APP 拟真到连退休的行员都被骗了。远景锁定目标，破门攻坚，这里是诈骗集团控制人头的租屋处，就这样一一把人揪出来，因为他们诈骗将近40名被害人，金额高达4亿元。走在最前面的人是负责监控人头，紧跟在后头，头能多低就多低。穿着迷彩外套的男子就是25岁庄姓主嫌，有多项诈欺洗钱前科，透过不断拉朋友或是在网路上刊登工作资讯，吸收同伙，让集团越来越庞大。有模有样的投资 APP， 这是诈骗集团假冒日本最大证券公司创立的，从去年5月开始利用股市名人的名义招募投资，连退休银行专员也信以为真，前后汇款1300多万元，4个月后想领回获利遭到拒绝，才惊觉落入圈套，马上报警。去年11月开始，警方陆续在双北逮人，共计查获了犯嫌27名，查扣相关赃证物有手机、收款的收据以及人头公司硬件等，并扣押人头账户内的赃款共计新台币450万元。其实网络上一查都知道，这间日本证券公司在台北市信义区有分公司，实际对比真假 APP 名称有落差，点进去版面也不太一样，但对于没用过的人确实很难分辨。希望股市名人赖宪正这段话可以点醒被害人，不管是脸书还是赖的群组，只要是用我的肖像的100%都是诈骗分子。别省略查证这步骤，否则一辈子辛苦赚来的钱通通进到别人口袋。 TVBS 新闻人沈彦盛分台北采访报道。
而再来，在台北市万华西门町的闹区，有多个 ATM 还有银行的提款机都被市警有提款异常的情况。警方调阅监视器之后，发现这都是同一名车手，都挑在闹区四处提领现金，一个月就提了92次。而且呢，他居无定所，一下住在新北市，一下住在台北市。不过现在他的行踪被掌握，被警方逮捕。警方抓到他时，还不忘酸他几句，说你现在有住处可以住了。大批警力冲进旅馆房间，马上大声呵斥。躺在床上的灰衣男瞬间跳起来，不知所措。警察，小董，来，小董。才刚坐起来，又被压在床上，他自己心里有数，这次逃不掉了。来，机票先给你看，没问题啊。嗯。原来这名25岁的灰衣男子，这一个月来都在台北市万华西门町一带闲晃，多间银行接连跳出警示账户通知。警方一看监视器画面，发现都是同一个人。诈骗集团偷窃个资，逐一打电话给被害人，谎称他误刷分期付款，要给钱才能解除。一共有33人被诈骗，而这名陈姓嫌犯每天领1000块，就在西门町的闹区到处提领，领了92次，179万元，甚至还频频换旅馆躲避查缉。这名嫌犯不同以往的犯案模式，选择在交通方便的闹区领了一间之后，就会马上换到下一间，在一个月内沿街就领了将近100次。整条街上的 ATM 几乎都有他的足迹。陈姓嫌犯居无定所，被逮后坦承因为没有钱，所以决定替诈骗集团跑腿。先问，对，你在之后有地方住了。警方比对他出没的足迹，遍及双北市，最后锁定在松山区的旅馆，趁着睡梦中将人逮捕，也让远景脱口而出恭喜他，毕竟每天搬家应该也很累吧。 TVBS 新闻记者佩宇台北采访报道。而再来关注到，很多驾驶人都知道加油站是严禁烟火的，万一火星点燃了火势，恐怕一发不可收拾。不过这一名客运司机却知法犯法，到了高雄左营这处加油站加油，结果呢想放松一下，在加油岛旁边吞云吐雾。由于视线的遮蔽，所以加油站的员工没有办法第一时间阻止他。不过他这样违规的行径也被监视器拍下，现在恐怕得吃罚单了。这时间客运司机竟然走到一旁点烟吞云吐雾，员工加完油探头往车内四处找啊找，最后绕过车头才看见司机，不过他还是悠悠哉哉吸上最后一口，才把手上的香烟丢进水沟，再若无其事与员工签合资料。现场至少有4位员工，却没有人及时发现并当下阻止。如果有看到一定会制止啊，因为我们加油站那个为了我们自己的安全，应该是当下，因为公车司机他比较大台，然后司机他抽烟的位置在死角啊，因为我们的加油员在加油，他没有办法去隔着那个公车看到他在那边抽烟。加油站澄清，事后员工发现有立刻告知不能吸烟，员工也大吐苦水。加油站明明都有严禁烟火的告示，还是有人会执法犯法。因为我们这边公车比较多人在这边上，也常常会有人可能上厕所就抽烟什么，啊，基本上这种不是在我们营业区域看得到的，我们就比较没办法去制止。其实在加油的时候抽烟就是应该是算常事啦，蛮夸张的。在这边抽烟会有怎么样的呢？发生危险啊，爆炸。这起危险行为就发生在2号晚上8点多，高雄一辆南台湾客运开进左营一处加油站，客运司机趁加油过程中，站在离加油岛不到10公尺的距离开始吞云吐雾，简直不要命。客运司机明知故犯，在危险场域抽烟，这下得吃上一笔不小的罚款。该司机在该场所吸烟，已违反上述规定，处2000到10000元。客运司机不只会遭开罚，最高10000元罚锾，客运公司也声明司机的不法行为已经严重损害形象，将会依规定惩处这名驾驶。 TVBS 新闻李占胜高雄采访报道。不过用气跟用火的安全稍有不慎引发的灾患是相当巨大的。刚刚稍早在大陆广东珠海发生了恐怖的瓦斯气爆，2层楼的民居在爆炸之下灰飞烟灭，而根据了解呢，还有4个人受困，3个人送医之后不幸死亡。
墙体从外向内炸开，四分五裂，接着扬起大量烟尘，让监视器完全看不见，现场警报声响个不停。这只是墙倒而已，走到室外一看，隔壁一栋两层楼的民宅已经变成废墟，倒塌后现场一片狼藉，水泥块和裸露的钢筋交错堆积，民众站在废墟前开始徒手挖人。你们四五个人了，快点啊！好不容易等到救援人员，大家齐心开始呼喊被埋的人，希望找到他们的位置。大陆广东珠海六号发生瓦斯气爆，威力之大，两层楼房十秒内完全坍塌。爆炸了，房子倒了，整座玻璃烂咗之外，其他应该冇咩影响，就系一家四口，一家六口人咯，而家已经有双姐可以救出出嚟啦。两台挖土机等救援车辆到达现场。事故发生后，珠海公安、消防、卫生、健康等相关部门第一时间赶赴现场。据了解，这起气爆共造成四人被困，其中三人经抢救不治，初步判断是瓦斯爆炸所导致，具体原因还在调查当中。 TVBS 新闻蔡宜杰、萧明正综合报道。而持续带观众朋友关注的是，这是一代人英语教育的启蒙看护。大家求学过程当中，多多少少都有读过空中英语。今天，他的创办人彭蒙慧女士传出消息，被证实在六号的晚间离开人世了，享其寿98岁。And here she is! Yay! Hi everyone. Wow, I'm so happy to be with you all today.前总统蔡英文浅浅一笑，两个人你来我往录制全英文的节目，台湾莘莘学子都熟悉的空中英语教室创办人彭蒙慧老师在七号经传永远下课了。Also learned that you have just become a citizen of Taiwan. Right. That means you will have a passport.才在去年六月获得台湾公民身份的彭蒙慧，8月5号正好是他的生日，但被证实在生日过完的隔天，6号晚间辞世，享其寿98岁，让空中英语教室发文悼念，还在遗嘱当中特别交代，把所有一切都捐出。做的事就是说我应该做的事嘛，我是来这里帮助人呢、啊。这一帮就是70几年，彭蒙慧老师1948年从美国西雅图抵达上海传教，这本国共内战他辗转抵达台湾之后，在1962年创办空中英语教室，1963年创办天韵合唱团，现在离世，不止让去年亲自给他台湾护照的蔡英文不舍发文说台湾永远都会是你的家，还有总统赖清德也发出合照表达不舍，说老师为台湾社会带来正面良善的力量。去年我非常荣幸颁发我们的身份证给彭蒙慧老师，他也是让我们非常骄傲的台北市民，他的离开我们非常非常的难过。台北市长蒋万安也深感痛惜，目前空中英语教室近期将决定纪念音乐会的时间地点，不少求学时期的台湾人对彭蒙慧的朗读都有着深刻印象。超过90岁还在舞台上演奏小号，空中音乐教室创办人彭蒙慧是许多人国高中学英文的记忆。8月6号离世，享其寿98岁。遗嘱特别交代，把所有一切全捐出。坚持不退休的他，甚至到住院之前都还在工作。我应该退休吗？什么都没有说要退休，甚至要说就不对。我不要退，因为退 is backward， 我们要往前走。3年前，彭蒙慧参加基督教论坛报55周年庆的分享，当年来到台湾，在花莲落脚，关心偏乡原住民孩童。为了提升国人的英文程度，1962年陆续推出了空中语教室、大家说英语和彭蒙慧英语。他还创办天韵合唱团，足迹遍及5大洲36个国家，让全世界看见台湾。一直到他生病，他身体不舒服，他也是对眼泪，他永远不告诉人，他就是。这样的燃烧自己，像一个小火柴一样的，那个照亮别人。彭蒙慧认为英语不只是工具，而是要认识这个世界，就算他上了年纪仍保持开放的心。他说 Love is never end， 施比受更有福，所以他的爱心是让我们很敬佩。
空中英语教室会 continue 彭老师的精神，我们会关心那些弱势的需要，在别人的需要上看到我们的责任。把爱化为行动，彭博会关怀偏向孩童不遗余力，今年三月更拍下这段影片。在空中英语教室六十年，叫英文跟音乐，我希望台湾人多了解这个全世界。心在哪里，家就在哪里。他说台湾就是他的家，来台这七十多年，彭博会用生命燃烧生命，直到最后一刻。 TVBS 新闻黄怡杰他们做到。好，那么语言是一种认识世界的工具，由彭蒙慧女士来推广英语教学，相信国人都是很感谢她的。而再来我们带观众朋友关注到的是，又即将快到了糕饼业的必争档期了，中秋节。不过现在明明距离中秋节还有一段时间，在台中的蛋黄酥名店却会觉得不堪其扰，因为老是有消费者在问说，哎，你们开卖了怎么都没说呢？网络上有好多团购业者都打着你们的名说可以先来代购，但是业者表示自己都还没开卖，怎么冒出这么多业者呢？除了业者会针对这四十多个团购的团主陆续来提告之外，他们也要提醒消费者，不是在他们那儿买的，小心来路不明，吃出问题。切开酥脆的菠萝，外皮露出饱满的蛋黄，裹上香甜红豆馅。这款冰心蛋黄酥是台中一家连锁烘焙坊九月初的独卖商品。没想到接近中秋节的前两个月，出现不少人开始冒用他们的名义，在网络上贩售同款商品。更夸张的是，我自己的朋友知道我在九月初工作，那想要跟我订蛋黄酥，他说：“哎，你可以今年帮我订一些蛋黄酥吗？”我说：“可以啊，可是我们还没有开放预订，怎么可能？”业者说明明他们今年都还没正式开卖，也没有授权，却已经出现了不少人盗用他们的名称以及去年的图片，在网络上开团购低价贩售，实际到脸书上用关键字搜寻也能找到不少的团购文章。目前我们公司并没有授权任何的经销商去销售这一支爆红的冰心蛋黄酥。业者无奈表示，这些通通都没有授权贩卖，为了做出区别，他们今年还特地定制了不同包装来区分，希望大家注意不要再受骗了，因为已经有无辜的顾客收到来源不明的蛋黄酥，鸭蛋黄的来源等等，都我们都没有办法去做一个品质的保证，所以我们很担心大家可能吃了之后会伤害到身体。业者说，除了生计名义遭到多人冒用之外，更担心的是会出现食安上的问题，已经在官方粉丝专页贴出了澄清公告，也先提告五名不肖业者，将会陆续搜证增加。明知道不实的商品去换售给别人，那这部分是刑事上犯了诈欺罪。有律师就指出，这些盗用九月初名义的团购主，除了侵害店家的商标之外，贩售盗版的商品，消费者也可以提告诈欺来求偿。 TVBS 新闻陈淑芊、廖凡莹台中采访报道。不过其实今年也有很多烘焙业者跟糕饼业者说，物价飙涨，可能接下来大家买蛋黄酥或月饼要多花点钱了。而另外一方面呢，物价飙涨，你有没有发现买手摇饮料跟果汁价格也变贵了，平均涨幅呢都5到10块钱左右。而现在呢，其实在高雄左营有一家水果行，却以 CP 值果汁著称。原来呢，其实有一些水果可能卖相不佳，但是营养价值依旧是满分的，店家动了脑子就把他们打成果汁，一杯只要20块，大受欢迎。倒入满满一杯新鲜木瓜，再加上些许的香醇牛奶，最后放入小碎冰。一杯透清凉的木瓜牛奶上桌，狠狠吸一口，实在有够过瘾。炎炎夏日喝上一杯冰凉的果汁消消暑，简直痛快。而这一杯木瓜牛奶只要2个铜板就能买到。好喝吗？真不错哎，就是真的是原汁。原汁啊？对，真的是。就是有那个木瓜的味道，很划算，所以这拿蛮划算的。对，好，谢谢。现在很小确幸。为什么你们的果汁卖那么便宜啊？因为因个爹咧卖水果的啊，拢无啥屁啊，对啊。果汁就是便宜啊，对啊。目前最低是多少钱？15块啊。不少民众被看板上的价钱吸引，因为果汁最便宜只要15元，加牛奶最低也只要20元。这家果汁店就位在高雄左营自由路上，明明位于都市，却是佛心价，民众认为是夏天里的小确幸。而店家本身就是水果行，制作果汁的成本就比较低。
我看嘛有十五块、二十块的嘛有呢吼。大家摆拢摆过去啦。哦哦毫不手软的把一根又一根的胡萝卜榨成原汁，不另外加糖加水。另一头老板娘把现切的新鲜凤梨加上碎冰打完，还会先过滤水果渣，让果汁喝起来更加顺口。少讲多了，逐天来，逐天来买哦。你自己，这样呢，一只要100二吼，我到尾可能爱200。这家宝藏店家就位在嘉义市民族路，上店的一杯综合果汁铜板价50元，全是原汁原味。而在物价涨翻天的年代，还是有不少宝藏店家以铜板佛心价卖果汁，吸引消费者一再光顾。 TVBS 新闻纪健亨赵立嘉义高雄采访报道。而美式卖场向来都是会有一些独家的促销优惠活动来吸客，这回呢，他们推出的是特斯拉电动车，而且呢，前50位的购车主特斯拉免费提供5000公里的超级充电资格，还有旅行用的 Type 2的充电座套组，真的是太诱人了。没想到消息一出，消费者还没去抢购买单，这个特斯拉的创办人马斯克立刻在 X 平台说，我没有批准这个销售计划，卖不了了。就是如果可以的话，帮你安排让你试驾，你看看好不好？可以啊，我就帮你安排，但是我们会在内湖这边。好事多开卖特斯拉，在北市内湖卖场可以看到展出销售，同时推出一系列优惠，还有汽车业务一旁介绍，没想到却惊动特斯拉执行长马斯克，强调此活动没经过他允许。美国投资人梅瑞特6号在他的社群上贴文分享，特斯拉和台湾好事多合作，同时贴出宣传海报，写下前50位购车车主提供5000公里免费超充以及充电座套件。没想到却调出马斯克亲自回应，强调从未批准过，已经取消这个计划。台湾民众也吓一跳。我觉得好像蛮多大牌在这边其实都有做展，就是贩售，所以我觉得也不会因为它放在这边就觉得它变得比较廉价。确认我们买到的车子有保固是正货，这样子就 OK 了。台湾电动车达人分析，特斯拉本身主打线上销售，所有经销点都只是让民众去参观，所有价格都有原厂管控，摆在大卖场促销，严重影响特斯拉品牌形象。而且马斯克少见公开喊话，可见品牌方非常关切。因为在大卖场里面，它的四周围的一个装潢的氛围，跟它整个的那种感觉，它并没有任何的高科技的氛围出现，它就有点像我只是要打低价促销，我只是要把车卖出去，跟他们的这个形象不合，所以这个马斯克当然会就是说不愿意。因为马斯克表达不满，好事多也紧急宣布，因应台湾特斯拉要求，将于8号起停止车辆销售。是否因为马斯克不满而直接提早结束，台湾特斯拉不回应，只是卖车促销引来马斯克隔海 say no， 恐怕也是始料未及。TVB 的新闻，许佳瑞、吴婷，台北采访报道。不过特斯拉呢，它独有的车辆的哨兵模式，就是在停放的时候车主不在，但是旁边有动静或是有人经过，就会自动录影。没想到录下了这个丢爪钉的犯行。原来这名男子呢，觉得特斯拉的车主跟他有停车纠纷，丢钉子报复，没想到录影成了铁证。穿着长袖上衣的男子在一台白色特斯拉周边徘徊，左右查看，侦测到有物体靠近车辆，特斯拉哨兵模式自动开启，全程录影。只见这名男子蹲下，在车底放置钉子后，随即离开。事情就发生在台中太平一处巷弄内，特斯拉车主5号一早开车，没想到车轮压到了地面上的钉子，当场破轮。他查看哨兵模式录下的影像，发现钉子是附近一名男住户故意放置的。他除了到网络上发文公审外，也气得报警处理。停车比较少，因为旧的别墅区嘛，所以就是大家，你看大家都一台停车。实际回到事发现场，可以发现巷弄内挤满了停放的车辆。就有其他住户表示，这边非常难停车。根据了解，犯案的男子疑似就是因为停车的问题，才会放钉子要报复特斯拉的车主。已掌握涉嫌男子特征，将尽速查缉到案，以厘清案情。全案将依涉嫌毁损罪嫌依法就办。嫌犯以为巷弄内没有监视器，偷偷放钉子，无人知晓。但特斯拉的哨兵模式，只要有物体靠近，就会启动车身周边4个镜头，360度开始录影，并且传讯息到手机通知车主。这下恶劣的行径全都被拍下，罪证确凿，遭到特斯拉车主提告毁损罪。TVBA 新闻，梁文涵、梁凡英台中采访报道。
而是高房价比较可怕，还是民间信仰让人毛毛的？高雄小港有一瓶10万块的物件，总价只要558万元，不过这是事故屋。高雄小港区一间华夏的3楼20年前发生事故，最近租客才刚搬走，屋主开出558万，以一坪不到10万的价码抛售。采光明亮，格局方正，4房2厅2卫的房型虽然是30年老房，但整理过后屋况不算太差。有民众听到一坪不到10万，眼睛都亮了。这房价低，然后他的房子照片看起来也蛮干净的。不过一知道是事故屋后，民众的反应，20年前的事情，那可能会考虑看看，但是会打听一下吧。如果有什么灵异事件，那大概就不会去。我这么一点闲钱要做第二个投资的话，可能就会去看看。就怕卖不出去，房仲业者在贴文还特地写下，屋主用最高规格法式超度，而这间房总建59.31坪，开价558万，换算下来一坪9.4万，与附近中古屋行情相比便宜许多。以该区域的行情，大概都会在超过10万以上，大概会在13-14万到15万之间。事实上，这间电梯滑下事故房临近工业区，大型车辆来来往往，许多民众本来就认为附近生活机能相对不便，再加上是事故屋，就更没兴趣了。应该是不会去买吧？觉得事故屋有时候就不会想买，还是会有点担忧，对不对？对啊，你也是看买啦，讲买厝啊、买车啦，这种看不。农历7月鬼门开，大部分的习俗都不会有房屋或是车子的买卖交易，但是就是有人不信邪，也不会在意是不是鬼月。怕怕呀，静立立的装潢一下就 OK 了，那个都没有问题的。李郎的心里面毛毛的问题。而事实上，买凶宅也很难办理贷款，因此房仲业者建议，若是要购买这种房子，一定要准备足够的自备款。TVBS 新闻，徐继宏、徐玉敦，高雄报道。不过台中屋镇是不是真的寸土寸金呢？因为这栋5层楼高的纸片屋传出以3000万元成交，而是建商买单的。屋镇转角处5层楼高白色外墙建筑，从正面看跟一般房屋没两样，但是房子立体图一看，整栋房子像是一个三角形，最左侧几乎成了一个锐角。实际现场看，最左侧的外墙大约也只有1公尺宽，是屋日知名的纸片屋。门口便当店招牌挂着搬迁启事，原来纸片屋跟后方土地大约300多坪，通通都被建设公司收购，准备改成商办大楼。这个房子收几千万回去好了，本来就买不起来。了解，所以现在回忆没了也没关系啊。你要去大楼的那个税啦。纸片屋内住户法郎和便当店从上个月陆续搬迁，有住户透露，纸片屋过去因为道路征收，剩下的三角形土地盖了5层楼房，1楼店面、2楼以上出租套房，每年光是租金超过上百万，这一次以大约每坪160万价格卖给建设公司。160万来讲，诶，特别二十一倍。都话这了啊，2-3千万了咧，啊！你即摆落笔要卖得偌好诶？又是三面临路，所以其实我觉得一定会让周遭的价金再垫高这样子。房屋中介分析，纸片屋位在乌日中山路和光日入口，交通方便，临近台中捷运和火车站，地段相当良好。未来建设公司买下完整土地推案，推测未来售价可能会攻上区域新高。TVBS 新闻陈宏毅、张子明台中采访报道。再来关注的是大陆的梦幻跳水队，而被看好的选手钱红婵在10米的高台跳水当中，以完美的水花消失术夺得了金牌。起跳转体入水，大陆跳水选手钱红婵再现水花消失术，第一跳7位裁判都给出10分满分。我觉得获得了10分很不可思议吧，也是，但是首先还是把自己的动作跳好吧，也不能去想太多。面对决赛紧张的情绪，全红婵在第三跳出现失误，只拿到76.8分，让队友陈玉熙几乎追平比分。幸好第四、第五跳急追，最后以425.6分卫冕金牌。我很开心嘛，也是，然后很骄傲能为中国赢得这一枚金牌吧。观众的呐喊，然后让我有点紧张吧，然后
但是后面的话也在积极的调整。现场热烈的欢呼令全红婵有些紧张，他透露其实每次比赛都特别想让观众和粉丝在起跳前不要喊，会打乱思路和节奏，所幸最后调整回来夺冠。全红婵两届奥运累积三面金牌，成为大陆奥运史上最年轻的三金王，一举打破了大陆跳水皇后伏明霞的记录。都是这个热情，高度热情，而且他们来呢也是为了助力全红婵，灌了两个水，喉咙都是很破了。76组烟火6号晚上照亮夜空，全红婵家乡广东湛江麦河村全村欢聚一堂，庆祝这位天才少女翻转人生。哇，好帅啊！大陆一场乌龟盲盒直播间内下单火热，哎，买家当中竟然有大陆跳水天才全红婵，点开资料有着官方认证，的确是全红婵本人。而时间竟是巴黎时间5号晚间，在奥运女子跳水决赛前一晚。一直在下单，买了三四单吧，应该。那个主播跟我说前面几个月下单，然后就一直跟他说要理智消费，应该在直播间待了有两三个小时。小乌龟是全红婵的最爱，私底下多次被发现书包挂满各式各样乌龟吊饰。画面最左边来自迪士尼乐园的乌龟欧鲁，就是全红婵最爱的小乌龟。他本人也透露喜爱原因是觉得乌龟又丑又可爱。我每次看到一些很可爱的一些玩偶，我都特别特别喜欢买，然后偶尔会看看去。其实我还看动漫，看那个《斗破苍穹》。粉丝也想跟着买，网购平台搜索全红婵同款，立刻弹出几十个小乌龟挂件，价格在20至70元人民币不等。有商家透露，每天浏览量都有10000左右。全红婵的招牌拖鞋也是销量大增，选手高人气也为大陆市场带来奥运新买气。TVBS 新闻蔡宜杰、萧明正综合报道。而再看到奥运的女子体操决赛，美国跟罗马尼亚并列第一，但是美国的教练申诉加了0.1分，让他们丢了金牌。现在罗马尼亚总理说要背个奥运闭幕。真的是从天堂跳入谷底，铜牌转眼就飞了。巴黎奥运女子个人体操决赛，罗马尼亚两位选手得分并列第三，没想到美国队申诉成功，美国选手切尔斯在难度分获得加分0.1分，挤下罗马尼亚得到铜牌，开心跟同场银牌的体操天后拜尔斯合照。这一幕让罗马尼亚总理乔拉库气炸了，他在社群媒体上扬言背个不参加奥运的闭幕式。他说运动员受到不光彩待遇非常可耻，不该玩弄选手的感情。另外一边的水上芭蕾项目，今年没有大魔王俄罗斯参赛，中国队几乎复制贴上的完美表现，拿下超过712分，遥遥领先。排名占据第二的美国队，分数就差了快70分，想要在技巧自选项目追上大陆抢金牌有难度。不过最佳惊悚奖是非法国莫属，不管从背面看还是正面看，居然都有人脸。原来是法国队的泳帽上有人脸的图样，看起来就像是一面人皮面具。射击项目又出了新的话题人物，英国26岁女将拉特刚刚在女子定向飞靶射下银牌，赶紧到场边抱抱心肝儿子。原来3个月前她才刚生产，奥运前5周才重返训练。丈夫带着儿子到奥运比赛现场，想给她惊喜，正好一家人就见证了夺牌，美梦成真。体育新闻综合报道。观众朋友，为您更正刚刚女子奥运体操的夺牌争议，两位选手夺的是铜牌，刚刚稍早口误，在此次致歉。而其实我们带观众朋友看到的是台湾轻艇竞速选手赖冠杰，他在杭州亚运男子1000公尺划桨拿下了队史上第一面金牌，今年也要参加奥运为国争光。台湾轻艇竞速好手赖冠杰去年杭州亚运 C 艇1000公尺拿下金牌，创下台湾在这个项目的历史首金。这回巴黎奥运，赖冠杰有望让运动生涯再登上新高峰，因为过去台湾不曾有选手获得参赛门票。技术上就是要把那个我1000公尺的技术可以再稳定的维持，然后不要让它就是会走针还是怎样，然后配速也是一样，就是有4段250，我要就是让每一段可以更平均，然后还是有办法加速，也可以加速这样子。赖冠杰外形阳光，充满正能量，有阿美族和卑南族血统。他曾说输几次都没问题，只要赢最重要的一次。27岁的他是宜兰小孩，常
常在东山河和教练与物理治疗师一起训练，觉得会也自己会有很大的渴望，想要继续挑战更好的殿堂，然后世界的舞台也想要去比比看。我们也长期有到捷克去参加训练，所以对欧美的选手算还蛮熟悉的。那压力来说，应该最大压力来自于大家对他的期盼啊，那还有他对自己的要求。其实赖冠杰一开始练铅球，国中身材条件出色，先后加入田径和轻艇队，展现天分，拿下全国前三。但父母早年离异，父亲过世后，母亲也在赖冠杰国小时因为疾病洗肾。赖冠杰曾经因为缺钱到赌场打工补贴家用，母亲不放心他出入深色场所，劝他回头。如今靠运动实力登上奥运殿堂，虽然妈妈已经不在，但赖冠杰完成和妈妈的滑进奥运约定，要拼出最好成绩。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观众朋友来看到的是今年的巴黎奥运呢，是由爱尔达抢得独家的转播权。不过有很多的体育迷说要看，那么就得订阅他们的服务，是不是让这奥运无法全民共享、全民普及呢？但是由于这是一个商业赛事的转播权行为，现在立委呢也在研拟是否要用运彩的基金以后去买转播权。等了等，画面就是不出来。林洋配金牌关键战，哈密 Video 又宕机，打开电视也只有华视公视有转播。因为爱尔达花了近5亿标到独家转播权，其中政府出资8000万补助，而另外中华电信也有出钱。长怎么看？现在外界质疑爱尔达拿了双份补助。面对外界质疑，中华电信澄清，他们和爱尔达都是国内股票上市公司，是业务伙伴关系，没有补助问题，而是透过哈密 Video 电视馆采购讯号合约跟爱尔达购买转播权。至于采购金额，中华电信并未透露。中华电信是上市公司嘛，那我那天听到他们的说法，就是他是循一定的征询程序去采购的样子，去合作。摊开政府补助规定，至少3家媒体播出，且爱尔达要主动提供60则奥运赛事画面给13家签约电子媒体。不过要让奥运赛事普及，有立委建议政府透过100亿运彩基金买下转播权。运彩基金就有上百亿，但你如果花5亿去买这个转播的权利，那同时间你也可以让大家可以去买运彩啊，所以它是一个投资。建议参考香港、南韩做法。对此，体育署爱尔达声明表示，若改以政府完全出资，以公权力直接介入运动赛事转播的商业市场运作，恐怕对国内运动传播媒体业整体发展造成不利影响。使用者付费嘛，所以可能要那个民众也要付费一部分的费用才能够去看这样子一个电视。但基本上我们也是希望爱尔达也能够提供一些相关的一些这个报道的一些讯息，提供给其他媒体来做一个采用。如何让全民参与奥运盛事又保有市场机制，政府恐怕得好好通盘考量。 TVBS 新闻吴慧燕、陈仁廷台北怎么报道。台南的棒球小将也远赴美国参加小马级世界青棒锦标赛，黄仁勋也亲自接待。身穿蓝色外套的台南小将拉起布条排排站，准备拍照留念。这时候，穿着黑色皮衣的 AI 教父黄仁勋小跑步登场，热情招呼台南子弟兵。我喊台湾，你们喊加油 ，OK？ 亲民的黄仁勋大喊加油，鼓励球员，还在挥打总部内大玩传接球，过程中与球员有着十足默契，没有漏接半颗球。一旁的随行人员还开始鼓吹球员吹 lucky 吹 lucky， 不要轻易放过大人物，让众人都忍不住哄堂大笑。现在改吹 lucky 吧，改吹 lucky， 大喊。球员的表现让黄仁勋脱口而出：“哇塞！”这群台南小将2024年5月突破层层关卡，赢得亚太区国家代表队的资格，代表台湾征战为期6天的美国小马及世界青少棒锦标赛。美国当地时间5号，台南代表队15名成员与教练等随行人员先到了辉达总部参访。黄仁勋不止准备美食招待小球员们，也热情的一一合照加签名，过程中也用国台语交流，拉近与小将们的距离。我们小选手来加油打气，我相信小选手一定很开心，尤其能够看到他们这样的一个大同乡
啊有这样的成就，而且给他们非常温暖的鼓励。哇，跟你姐姐一下 ，OK， 来沙发，沙发，你来，来，阿杰，你去上来夸奖。小将们也带上市长黄伟哲所准备的台南伴手礼送给黄仁勋，而故乡来自台南的黄仁勋与市长一同勉励小将们能够一路过关斩将，在国际赛中大放异彩。台湾的第一场赛事将会在11号凌晨5点开打，民众别忘了一起为台南小将们加油打气。TVBS 新闻顾守昌台南采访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